实我比较意外的是有奖金这件事情。有，因为去年金马奖没有奖金，然后我得了编剧跟导演奖两项，觉得很失落，悲伤了八个月，然后又没有工作，因为编剧很懒，就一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大家都没有工作，所以编剧也不好意思工作的，所以在努力了，在努力，就是目前还在找一些方向。哎呀，他很古摸的啦，拖拖拉拉，每三四年才会一次，所以我们就慢慢等嘛。对啊，一直叫他把那个编剧 fire 掉，他又不肯。那个可以用别人，真是一直想找编剧来合作，但是目前还没有找到这样，因为这个年纪写剧本非常辛苦，很累。年纪大，导演在那边。但勋导还是坚持要自己写，对不对？我没有坚持，你没有坚持，我非常。因为你刚刚说吃便当比较开心，编剧吃不了。编剧没有便当，所以很难过。OK。你要是肯写剧本的话，我们愿意每天送便当，啊、送便当啊，对不对？你要什么你讲啊。如果只是卡在便当的话，那是很好解决的事情。啊、好，现场有媒体朋友发问吗？问过，不然就基本问题，奖金会怎么用啊？奖金、欸、好开心的，有奖金呢，又可以还了。对对，我们还其实我比较意外的是有奖金这件事情。有，因为去年金马奖没有奖金，然后我得了编剧跟导演奖两项，觉得很失落，悲伤了八个月，然后又没有工作，就一直每天这样想说，如果有那笔奖金，我应该日子好过一点。然后来北影的时候，我本来也没有预期我要得奖或什么，就很平常，就觉得来看一些朋友就好了，帮我的组员加加油这样子。然后，在入围酒会的时候，不小心听到我们的易主席跟雅梅两个在讲说好像有奖金，我当场眼神一亮，哇哇，本来不在意的东西变得有一点在意了这样子。那可是回过头来又想说，我一直没有偏财运，所以可能就不会得奖。这是正财、嗯、哦，这是正财的。那为什么去年金马奖没有啊？所以这次有奖金，然后非常感谢台北电影节，那他们都很辛苦，非常感谢，非常感谢。如果没有奖金就哎对。谢谢。